同学，我来跟你教一下这个拉马怎么样拉哦，怎么样把你的这个圆盘拉起来。其实我一直不太喜欢这样子去搞它了，为什么呢？你这样一直硬拉哦，最后你只会一个圆盘拉起来，然后你的轴心呢会多了一颗这个圆盘的轴心。但是既然大家对它那么有兴趣的话哦，其实拉这个圆盘有2个方法。第一个是拿铁钩来拉，来这2只铁钩哦，你真的不用搞到那么复杂啦，你不用去买这个了。你只要呢铁钩勾这边，铁钩勾这边，这样子一直左右一直拉拉个3-5分钟吧，你就会发现它就越来越起来，越来越起来。然后呢，你就会得到一个圆盘，还有一个粘在轴心上面的这个圆盘的这个铁芯，它应该是阿鲁米的铝芯吧，它会粘在那个洗衣机的轴心上面哦。如果你我看一下好了，它这个轴心呢，它这个轴心会在这个那个应该是会在那个洗衣机铁桶的上面。如果你这个时候再拿电动的吼，你想要用电动的把这个轴心给打上去的话，你会把整根洗衣机的轴心给抽上来，你就会发现一整只洗衣机的轴心呢就会被你抽上去了。所以你千万不要用这一颗螺丝去往上打，你往上去打，你想要说靠这一颗大螺母呢把它逼出来的话，整根轴心就会被你抽上来。所以这个一定是要用其他的特工把它拿起来。我现在跟你介绍先怎么样拉这个圆盘啊。说真的，拉圆盘就铁钩硬拉，一直左右拉，5分钟就起来了啦。一定都是这样子的，不可能不起来了起不来的话没关系，你就大力一点，暴力一点，好不好？你不要在那边没力，你没力当然起不来啊，就大力一点，硬踹，左右摇，一定被你摇起来的。再来这一个是特工啦，一个大陆的特工这个特工要怎么使用呢？它必须搭配你这个螺丝。它这个螺丝是从这边然后锁到你的洗衣机上的。可是有个问题哦，你看哦。它这个洗衣机的洞很小，这一根又很粗，所以你这样钻进去以后，其实会破坏哦。你看哦，我转进去，这个洞已经破坏掉了，有没有？洞变大了。那你真的一定要用这个锁进去吗？我个人是不太建议用这个啦。可是你很有 DIY 的精神，你一直很想要试，你就是非要把它拔起来不可。也 OK 啊，那你就锁嘛。锁完你就不要跟客人讲了。我看一下我先来锁一个示范好了。我真的，很久没有再这样拔了，因为其实你就让洗衣机自己去洗就好了，你一直要硬拔这个麻烦有时候会发生一些意想不到的意外。好，我先假装锁3根意试一下，其实它是一整把的，你想要锁几10根都没有，都可以，都没有问题。我锁个3根意试就好了。那怎么拔它呢？也很简单。你看我螺丝其实都已经锁在这个上面了。你有看到螺丝螺丝锁上去以后呢，把这一根铁芯，它这个特工它会送你铁芯顶在这个里面，然后呢再找到它相应的铁头。OK 了。这个时候这个是一个3爪拉马，它的功用就是顶住你这个铁盘，然后你就可以慢慢的把这个圆盘给拉起来了。
看哦，你看哦，那个见证奇迹的时候发生了，哦，铁盘，哦，那圆盘慢慢浮起来了，浮起来了，对不对？把它转个位置了，好，圆盘慢慢浮起来喽，浮起来喽，你就可以把圆盘给拿起来了。对吧？圆盘其实圆盘被你顶上来了，所以这个圆盘就起来了。可是起来以后呢，我想想看哦，对哦，这样子的话，这一颗轴心应该还是在上面。对啊，那这样也 OK 啊，这样这是一个很好的办法哦，你可以这样直接拉。那你这样子你就不需要另外一个特工了。我还真没想过。好，这是第一个啦。第二个哈，第二个方法就是，可是我觉得这个方法你要拿螺丝锁到人家圆盘上面，人家圆盘又破洞，好像不好看啊。你看，我先把这个拉码拿起来好了。然后螺丝解下来，来，螺丝解下来以后，你看，这边是刚刚我锁螺丝的孔，哦，变大了，还有这一颗孔，还有这个孔。那我刚刚是只锁3根啊，你要拆你一定会锁很多根，不可能只锁3根啊。好，卡住了。这是第一个拆铁芯的方法。再来是第二个拆铁芯的方法就是我刚刚说的用拔的嘛。把这个好拔起来了以后呢，它的轴心，它这一根铁芯会粘在轴心上，这把它当做一个轴心好了，然后下面再大螺母嘛，就大概是这样子吧。那这个时候呢，你如果这个在轴心上的时候有一个特工啊，这一支用法也很简单，就是把它打开。好，弄松打开，它这个原理就是很简单的一个原理了。它就是把这个打开，然后你夹着这个轴心，夹着以后呢，然后也是一样，这个先把它弄到最上面，也是一样靠着这个中间这一颗。顶着这一根这个铁，然后下面再放一个铁把它从中间这样慢慢的拔起来，靠着一根铁也是这样子，把它给慢慢顶上来。你慢慢转，你慢慢转，慢慢转，慢慢转，它这个铁会被你拔起来。好，这个就是第二种的拔铁芯的方法，就这根铁芯的方法。他唯一跟你说你就是不要。你绝对不要用这个铁芯，没有，你绝对不要用这个大螺母你要试着用大螺母把这个挤上来，你中间的轴心一定会被你拔起来。这个小弟不才，试过2台都被我这样玩坏了，所以建议你不要这样玩。再来就是如果你真的这个铁芯都拔起来了，然后这个圆盘也被你拔起来了。那很棒，恭喜你。那可是说真的，很多经验里面，我会发现，这个圆盘，如果这个圆盘真的被卡死大概8年到10年的洗衣机，它可能下面这一个打开了以后，你会发现它的铁桶你拿不起来，也卡死了啦，差不多了。这个见仁见智啦。你想要拔就拔。那我自己的习惯，我会说任何方法
你怎么做都是好方法，我绝对不会说哪一个方法不好或怎么样。对我来说呢，你自己习惯的方法就是最好的方法。那我习惯的方法就是把上面的螺丝打开，让它洗衣机自己去转，自己去浮起来，这是我自己的最习惯的方法，因为我懒得花时间去弄了，而且我给息都有，这些我也都会，所以我知道。我知道该怎么去处理它，我也知道该怎么去拿。啊，可是呢，我真的好多，大概3年没再用这些东西了吧？真的3年了，我从来不会带这些东西出去，就是因为，有些事情哦，你这边浪费时间，反而会出错了。真的，你把它硬拔起来又怎么样了？拔起来了，你花个20-30分钟。好像也没赚，你能跟他多收钱吗？也不会。啊，你拔起来了，你又发现，下面那一桶又被卡死了。那你到底要跟他收多少钱？你要花个1个小时处理，然后发现他这台洗衣机还是不能洗啊。那我为什么要花那么多时间去玩这些呢？不要玩就好了嘛，去洗下一个啊，对不对？促进经济繁荣，叫客人换一台。哦，他那一台应该也10年了吧，差不多了啦，10年以上就要换一台了。对啊，不是说省钱啊，而是现在家电真的新的比较省电啊，对吧？啊，你又玩坏了怎么办？你要赔钱。那你到底是要做什么呢？对吧？你自己好好思考一下。我没有说这个不好哦，我绝对没有说拔起来不好，或者是说呢，你用这个什么特工都好，非常好。我只是会跟你说，多思考一下，你这样做会不会对你有什么浪费时间，还是有什么不好的影响？哦，你这个你自己要思考一下。好，那我就说到这边吧，就。拔这个圆盘很简单啊，真的不难，随便拔得起来的。啊，但是麻烦的是后面你要怎么去解决它，我会觉得这个比较麻烦。后面坏的话怎么办？或者是说你浪费了很多时间，铁桶也拔不起来，那怎么办呢？对吧？自己好好思考一下。好，谢了。